嗨，欢迎回到99的沙巴漫游频道。那这一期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重要的话题，就是中国的孩子在马来西亚沙巴雅比读中求学的真实情况。这一期呢，我是跟一位已经在这边陪读完初一的上海家长深入了解他的真实经验，也许能够帮助到更多的家长对沙巴的读中有更多的认知。首先要跟大家说一下，就是沙巴的读中跟西马的读中是不太一样的。这边的教学呢，数学、科学、英文、生物、物理，就是理科这方面的全部都是用英文教学，有读中自己出的教材，而且是跟新加坡那边的比较像，所以新加坡每一年呢都会到沙巴这边的读中来招生。那很多家长会认为读中会比国内的学习要轻松很多，它轻松是轻松在学习的时长上面，并没有这么长，但实际情况可能跟你想象的又不太一样。有3个非常关键的问题，每一个都有可能影响到求学的成败。首先我大概讲一下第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看到跟这一个读中学生一起来的中国孩子有几十个吧，有一部分已经读不下去了，有些选择了回国，有一些选择了去西马读国际学校。这说明了什么呢？就说明中国孩子读中的挑战比我们想象的可能还要大。第二个问题就是读中的知识广度非常的宽，千万不要小看读中的难度啊！虽然深度可能没有像中国的应试教育那么刁钻，但是它覆盖的面积非常大，孩子需要掌握的知识领域更加全面。第3个问题就是家长一定要有心理准备，第1年最好是来陪读，光靠学校是不够的，而且要积极帮助孩子找到合适的补习途径，这不是可选项啊，这是必需品。那我觉得对孩子的教育，50%在学校，50%在家里，千万不要想着把孩子完全推给学校，这是不正确的想法哈。那我们7月份的夏令营其实已经报满2个团了，那现在8月份的夏令营现在开始报名。这次的夏令营都是跟国际学校合作，早上上课，下午有各种不同的活动，可以让孩子又学到，又能在这边吃喝玩乐。那今天的访谈内容呢，可能会令你对沙巴的读中有一个更真实、更全面的认知。如果你正在考虑让孩子来马来西亚读书，那你一定不能错过这个视频。在开始之前，别忘了点赞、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你现在是早上是自己送孩子吗？还是打 Grab？ 哦，全部都用 Grab， 能打得到吗？比较难。他念哪里啊？就建国啊。哦，建国初2。另外一个是在丽卡综合幼儿园嘛。所以早上好打车吗？你们一般要提前多久开始打车？6点就打车了。6点就开始打。对，因为我们在国外的话，我们很害怕这个迟到而违反校纪。我把整本电子书找到了，翻译成中文了。这边的那个体育老师家里是开那个驾校的建国的体育老师，所以说也很方便啊。我们就已经报好名了，就等他考完以后，因为中国的驾照不能拿过来用嘛。现在在雅比读中的上海家庭多吗？很少，极少。他们都去西马了。我以前的同事的，还有认识的一些人都在西马，都在读国际学校，他们没有读中的，他们忽略了，完全不知道嘛。就算知道了，他们因为上海的国际学校是整个亚洲地区最贵的。我不是发给你一些资料吗？你有没有看到？我有看到。包鱼缸什么就30几万，而且不包括杂费。你想想看，那个 K12的话，这么多你读完，读了家庭好的还可以。当时你是什么点触动到你，就是令你想要过来？我本来是想那个初3毕业以后给他过来的。这个我是很早就布局了。因为我在国际学校做过，我在上海的高校做过，上海高校都是孩子考进大学以后都是逃课啊。我们院长让我去抓这种逃学生啊。所以说我知道这个把孩子都养废掉了，因为我这个朋友的孩子，他们都是努力在大学是越学越好，是他是一点点累加的，对，一点点累加的，越来越上进，越来越要。我们自己的老师也说一代不如一代，我们几个研究生的导师、博士生导师说，哎呀，现在学生太差。因为我看了我们的中国的本科生，98521的本科生还不如上海美国学校的那些就是高中生能力上面绝对不行。那我就想早点布局，那我就是正好有这么一个机会嘛，马上9月份就让孩子读书，就是考这里，考完以后考上了，然后然后再面试。本来他们这里又不招了，我们也是
找了你的那欧文啊，我说欧文你帮我说一下，他帮我说了一下，然后就给我个面试机会就 OK 了，就进了，基本上都回家了。都回去了，都不可能。你把那个学习不作为第一位的话，在那边也学不好，所以说他们好多都会走。对，去吉隆坡的话，我觉得也没有学不好，因为学费才2万多嘛，好像听说那边很贵啊。那我觉得没任何意义啊，因为他们这样走的话，很少有学校能够对接上面。对，这样的话孩子就废掉了。我就觉得就是烂尾了嘛，就这个就真的。因为我们来一看不行，马上就赶紧过来陪这个孩子。包括昨天他一天就在家里学习，今天让他放松点，明天又要继续，这个是必须的，否则的话他就完了。这边我觉得学习啊，不是说想象中那么简单。没有想象中真的是，其实它的难度不比国内。对啊，我们也不算很好，但是呢，就是拿到2个 A 了。但是那很厉害了。对，他的那些是不是因为他们知道自己分数不行？对，所以他们上课都听不懂。完了。那完了。初三的，我问女儿，他的那个英语老师是个马来人，只会说英语的，他说基本上能听懂，那我就放心了。他们是放了学以后，3点半放了学以后，都出去学琴。你在学琴的话，虽然说这里便宜，但是你也没必要啊。因为我从小都认识好多老师，他们那些学音乐的是从小学的，而且是跟着名师学的啊。你要在这个上面吃这碗饭的话，是不可能的。对呀，大概知道个乐理，就是拿出来的时候，孩子不能走那条路的，不能走，除非你家里是做这个。所以他还说什么，就是说这边的孩子看不起中国孩子，你有觉得这样子吗？没有，完全没有啊。我觉得我女儿在这里找到好多好朋友。对啊，我就觉得是怎么可能？本地的孩子会打电话给他，WhatsApp 上给他，然后呢，我也特地帮他安排了，因为我的朋友的孩子在从政，算是一个很厉害的学霸，然后我让他加他的 WhatsApp，然后这边我们房东的孩子，6月10号回英国读书回来，从政的校长让他来做演讲，给从政的学生做演讲。哇，也是个学霸。我觉得可能是真的孩子的学习出了问题，但是家长没有在这边，根本没法帮。然后呢，就是孩子可能是有自卑的心理，所以就觉得好像就是我觉得是他自己觉得好像被忽略了，但是其实不是。这边的孩子还是很好的，很好的。这边的补课也很好，但是不一定是。我跟他们提过意见的，我说你补英语，我女儿英语满分写作的话是30分，她拿到28分了，我觉得已经很好的。我才花了80马币1个月，在 Facebook 上找的老师，他的思维是像中国的思维，你学校要照着我的要求，我出了钱你就要照我的要求，不对的，人家几十年运作下来。人家就是这个模式，而且大学都认可这种模式，就 OK 了吗？对、我就要顺着这个。我孩子缺啥？因为我们一来就去补课的地方去问了，这边至少要达到雅思5.5到6的，才能够顺利毕业，对吧？然后高中的话至少要7，就 OK 了嘛。因为你太差的话就不行。我们教师圈子也有好多人。孩子会来，但是我会告诉他们，一定要陪读第一年，一定要，对，你们在这里，大不了我帮你们把房子都打理好就 OK 了，就可以了。但是你第一年不陪读的话，你就害孩子了。我教你的2个方法，一个是用 Google 管控的，这个是花点钱。这个好。他1个月是6美元。他看什么，你在手机上你都看到，全部看得到。对，他 YouTube 上几个小时，一掐你控制几个小时。对，我就想说，你就用这个，你用这个。如果你用 Google Free 的不好用的话，你就用这个。这个非常好用。Find My Kids，OK，非常好用。对，这个好。我们找的菲律宾有资质的老师教雅思，40块钱25分钟，很便宜。对啊， 40块钱人民币25分钟。我给他买了几节课，已经上百节课了。我觉得对他的英语帮助还是挺大的。我自己上学的时候，我的英语老师也不好，我的物理老师也不好，我还是学理科的，物理占的分数非常的大，但是到最后是怎么样呢？就是说你只能靠自己嘛，就是说老师只能是
就上课1个小时的时间，但是真正学习还是靠你课后私底下你自己想不想去学，你愿不愿意花这个时间，你愿不愿意去找方法。这边是你缺啥你自己补啥就可以了。对，数学基本上是吃个老本。如果高中阶段他要去从政的话，我是给他再补一些数学。只要孩子肯花这个时间去找方法去学习，这个课后是完全可以解决的，而且他们手上也有手机啊，就像你说的，他们在宿舍里面完全有手机。我是鼓励他要学 AI， 好多东西用 AI 来解决，由 AI 一个编程的思维就好了。他对英语还是比较有兴趣的，这点我放心了。关键是兴趣，关键是兴趣。如果没有兴趣的话，做什么都不成。他那个科学课补的，因为他全班就1个学生及格的。哦，那太难了。包括 local 的，他对，确实是难。因为我看了那科学课，他是找了我们家附近有家补课的160，马币1个月补课，还可以啊，我就让他补科学课，对他的帮助也很大。想要去学的话，方法总比困难多。非常棒。暂时来讲，你们遇到最大的困难是什么？没有。学习上不难哈。妈妈，而且抓他的学习的话，比在中国的简单很多。我太太是上汽集团的工程师，在中国辅导他数学都很困难。真的啊？对，因为那个题很刁钻吗？但是在这里是很简单的一件题。我们觉得这个广度是很广。他现在的数学已经达到中国的高中的水平了。但是的难度很低，的广度很高。这种基本样题，只要跟他一说，他就能理解。而在中国的话，我们家算的有条件的。我母亲以前也是数学老师，高中数学。然后我太太的舅妈是在东北的高级数学，我们都远程给他补，都救不了他数学。然后跟我关系好的几个数学老师都帮他免费补课。他补到后面都说：“哎呀，你家孩子缺少数学思维。”来这边就 OK 了。他在这里的话可以完全辅导，你可以辅导本地学生的，对吧？你看他很自信，他说可以他自信上来的。我要的就这个，他自信。对。然后我也跟我们房东学啊，我们房东的话2个孩子都学吧，一个是加拿大电影专业的导演，一个是在英国读什么专业可能是金融专业吧，也是从政出去的学霸，都很成功。你觉得你的英语老师说上课都能听懂吗？对，基本都能听得懂。如果你在中国的话，其实听不懂吧，就是补了几个月英语。而且他喜欢这个英语嘛，他就 OK 了。所以他这个学期是2个 A。本来是想3个 A， 有一个没考好。这学期看看吧，能够考到4个 A 吧。通过这位家长的真实经历呢，我们可以看到，读中求学绝对不是一条轻松的路，语言的挑战，还有家长的全程陪同跟支持，这些都是实实在在的考验。孩子年龄越小就越容易适应，读中的难度也是每一年指数型的上升啊。那我所看到的初3的课本就已经相当难了，尤其是科学，高中就更难了。所以呢，在高中呢，包括国际学校，其实就好的学校都不太愿意接收高中才过来的孩子，除非这个孩子的成绩特别优秀。所以呢，我觉得如果打算要出国留学的家长，真的是尽早在小学6年级就已经开始做好准备，甚至在小学期间就出来，或者幼儿园就出来。那其实同时间我们也看到了希望，只要家长用心陪伴，孩子愿意努力，找到适合自己的补习资源还有学习方法，完全在读中是可以取得很好的成绩的，重新找回学习的自信。那我们回顾一下3个关键点啊。第一个，真的不要小看读中的难度。第二个，第1年陪读非常重要。第3个就是主动寻找学习的方法，还有补习的资源，不要把孩子完全丢给学校。如果你有任何关于读中求学的问题呢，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那在出来留学之前呢，我觉得一定要做好充分的准备，只要是方法得当的话，孩子在这里是一定能够得到非常好的成长。下面是建国中学华乐团表演的片段。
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